我们亚威机电，大家可以看到远方那位副理。也是一样，就是每一次非常非常的面熟。副理，哎，你好，你好，你好，又见面了。就是你知道，今年是在第3年，好像是还是第2年？直播是第2年，直播第2年而已，才第2年而已。第2年而已，对。那我来看看你今年的那个介绍会不会比较进步一点？当然了。那我们现在来看，我们看的是亚威机电。对。亚威机电今年第35个年头。那昨天那个美化部长来这边的时候，然后他说，亚威最赚钱的机器是什么机器？龙门世家。对，就是对，那当然就是龙门机器。对。那所以其实这台机器其实经过了，就等于是说一开始，台湾的机械厂，一些重工业开始，就是从钢铁业，然后再来就是后面的一些什么模具业，然后到现在最可能是半导体业。其实我们的机器的话，就是一直升级，然后就是跟着产业一直升级，然后到符合他们的要求，包括说它的精度、速度，然后所有的一些加工的一些条件，然后慢慢的跟着一起转型。那这台机器的话，最大它的特点就是龙门它有最高的一个刚性结构，然后对于一些切削啊，或者是说需要可能大尺寸的一些部分，其实它都可以很有效的可以掌握它的客户的需求。那其实跟国家的政策比较有关的，就是说依照以前台湾的一些安全法规来讲的话，并没有那么的严谨那现在的话，那个我们的劳工这边的话有新的规定，就是说出厂的时候，然后让明年开始的话，要追加一些新的一些安全的一些公安的一些检验的一些规范。机器还是说？你说整个机器吗？对，像我们今年开始是不是？对，就是强制要求需要。那像我们看这边那像以前的话，我们门打开的时候，就是可能机器它是一直在运作，那所以说会有公安发生的一些危险。那现在的话，亚威的部分的话，我们走在前面，我们早在去年一开始，我们就已经把这一些列为就是标准的配备。对。等于说是在政策颁发之前，你们就已经开始在做这样子的部分。是的，对。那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就是像针对就是像明年颁发这个公安的这部分，那可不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这次亚威我们提前大家走了好多步的是哪个部分？就是哪一个？比如说小细节的地方。那像小细节的部分，我们最一开始我们就是其实劳检局他会来检查，就是你门一打开，里面的可能他的一些动作他要暂停。门一打开它就暂停。对，因为你有可能你在动的时候，人的部分就会有可能会有危险。没错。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双边，我们看里面这边。来看里面那边。里面这边两边的安全门，我们也都是有装了那个安全门锁。它只要门黑色那个就对，它只要门一打开的话，其实机器它就会停了。对，因为现在我们是展览，所以我们就是把这个部分，对我们先 pass 掉，因为我们人在这边，我们是还要对是这样子。然后再来的话，一个应该是说这个是当初我们一开始就考虑到的配色的部分。其实我们一般来讲的话，就是我们这个主轴这边部分，它是上下左右在移动。对。那这个移动的部分，我们会把它用配色把它配为就是红色，就是应该是说，就是让人家一开始就注意到，就是说这个会动的东西，然后很显眼，然后你要小心。对。那这个是亚威一开始在配色的部分，我们就把这个部分小地方我们就考虑进去。原来是这个样子。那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这次我们身为龙门世家，那我们今天的这台VP2012这个高速龙门型的加工机，那这台机器的比如说一些特色啦，或是一些优势在哪里？这一台机器的特色就是，应该是说它适合各个产业的，各个产业它都可以适用。假如说它的转速的话，如果说一开始我说的钢铁厂，一些就是说可能需要重型加工，它的这个主轴它可以选择就是齿轮式的主轴，它可以在低转速的时候有高扭力。那如果说是在模具业，甚至是说要半导体业，它需要比较高的转速，
然后它需要有一些可能有更快的一些切削的那个特性。那其实这台机器我们可以下去，就是把主轴或者是它的传动机构下去做升级，然后可以符合客户的需求，就等于是说它可以符合各个产业它需要的东西，我们下去做它的一些配备的一些选配。对，简单来说算是百搭款就对了。当然，因为这台机器说真的，亚威今年第36年，那一开始我们就是做电脑的龙门，对，那所以一开始我们就是这台机器算是我们应该是说从第一代开始就有了机器，然后一直升级，一直升级，对，然后所以就是根据客户的需求跟客户他需要的产业，所以我们就是一直升级，所以就像你说的，这个是百搭的机器，基本款就对，基本款，对，好 OK，对，好，那还有一个部分就是跟大家介绍，就是像控制器的部分，这个是我们现在也是说，因为这台机器我们说真的算是百搭，那所以说我们在设备上面一直做升级。那像我们现在这个操作面板的话，这个是搭配新的巴纳科的控制器，然后对，然后15寸的控制器，然后再一整个新的操作界面。那所以说，其实客户在使用，就可能是说可能20年前，然后10年前、5年前，甚至3年前，然后它的操作面板，其实在现有的那个就是新的技术，包括说新的这种按键啊什么这些部分，我们都一直在做新的一些升级、一些改变。对，了解。那我们今天也非常谢谢我们这个副理，每次念他名都超饶舌，对，有点饶舌。还是我看以后可以叫你峰伟哥就可以了。也行。那我们今天就是也非常谢谢峰伟哥，然后来为我们亚威机电这个龙门世家，然后来做最新的机型的介绍。那我们就也先预祝亚威这次的话也是参展成功。OK，谢谢你，拜拜，我们明年见哦。